就这个牛尾巴，没结婚的年轻人不能吃呢。啊，我们的牛尾巴熟了。哎、弟弟，看这牛尾巴颜色。嗯。哥，实力上来了。那不挺好嘛，我再浇点汤。嗯。牛尾巴撒上这个原汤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弟弟上桌。嗯。来，弟弟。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了、哦。牛尾巴这样吃，味道确实美极了。嗯。 弟弟，嗯，这牛尾巴是牛身上的活肉，就是天天甩的这个牛，活动量最大的肉就是牛尾巴上的肉，嗯，所以好吃。这牛尾巴味道耳朵都,都不知道。嘿嘿嘿，那不挺好吗？弟弟，嗯，牛尾巴好吃是好吃，但是我作为哥哥，我要告诉你一件重要的事情。嗯，哥，你说吧。 就这个牛尾巴，没结婚的年轻人不能吃呢。啊！